男子头戴黑色安全帽骑机车加速逃逸离开现场，过程中不断东张西望。原来他刚对落单妇女劫财劫色得逞后落荒而逃。原本说他是四楼的住户，然后要请他先上去，就是让我妈先上去，然后结果后来他从后面就是持刀，对，就抵住他脖子。 嫌犯骑着机车就在巷口找寻下手，目标一路尾随被害人回家。13号凌晨3点多，嫌犯在板桥长江路二段锁定被害人，一路沿着五凤路到光武街跟中约5分钟后，等被害人到家门口，急忙停下机车，闯进楼梯间拿出预藏美工刀，开始比划，恐吓被害人还说把钱交出来。后来发现年过半百的被害人身材姣好，竟然还呛我要钱也要人，对被害人上下其手，很可恶啊！ 他都说都平常都有没有这种很少发生这种事情，在过年时间就看他呢没有损锁队的时候下手。嫌犯手持美工刀抵住这一位被害人的腹部，意图抢夺钱财啊。那因为这个妇女表示她身上没有钱啊，那这个嫌犯就隔着衣服对这个 妇女做出猥亵的动作。警方调阅周边监视器，以车追人，在三重嫌犯租处将他逮捕，也起出作案时穿着的衣物和美工刀。嫌犯落网后一脸懊悔，变成过年期间失业没钱才骑歹念，但好手好脚却随机行抢又猥亵，恐怕谁都无法原谅。记者李荣生、张安硕，新北市报道。